金门的执法事件，目前为止呢，两岸协商多次都没有结果，而中方现在开出的条件是要比照广大新，要求我们要赔偿，要求我们要道歉，甚至要求我们要逞凶。国民党的立委态度是怎么样？我们会放大眼睛来看。但不论如何，以广大新来比较是完全不合理的做法。不是不合理而已，而且是不伦不类啊！为什么呢？广大新是因为台湾在台湾我们说的经济海域，跟菲律宾认定的200海里的经济海域 double 的地方，然后呢，他们的执法人员啊朝我们开枪，那时候本来否认，对不对？后来有录影带啊，还有相关出来了以后，只好承认用 M14 的步枪啊朝我们广大新这样开枪嘛。那这艘船是小琉球，那时候敌忾同仇啊，那时候我记得到后来啊，那么到后来我们的政府本来生气到什么样的程度啊，我们军舰都派出去了，本来要实弹打靶，你知道吗？实弹在公海上面，那么直接弄到这个广大新的海域去，证实是台湾的这个经济海域嘛。后来是美国赶快出来灭火，所以呢，有关于实弹打靶的部分取消。那国台办还说批说海委会的这个管碧玲是冷血啦，还说我们是草菅人命。我今天你讲一个真简单的问题。我问你，如果今天是发生在中国的海域里面哦，它的限制禁制海域里面哦，中国政府会这样讲吗？我们如果跟世界各国的渔不管是渔民还好，还是走私的人，发行了令阿令海禁船刚叫对吧？哈，一变起啊，狼西冷的狼的地方。今天中国还有世界各国会说你草菅人命吗？你会说你冷血吗？那你中国政府会承认自己草菅人命跟冷血吗？那么，所以呢，行政院长陈建仁说力挺海巡，我也觉得是力挺海巡，但是海巡署所有的船舰都必应该即日起马上用马上招标，马上直接装任何一个潜艇都要装这个监视器，我觉得这是基本的。那么除此之外，好，已经让你讲了对吧？我跟你讲。三无啊，三无渔船对吧？哈，是三无。没有国台办的记者会当中，曾经就有记者问说：“哎，可是你们到台湾海域的是三无渔船？”对，没错。他说这个不讲。对，他只讲九二共识嘛。不利的他就不讲，他就故意的嘛。然后我们现在就要来看，没错，他们对待三无渔船怎么做？我们现在就讲三无渔船，三无是谁发明的？三无不是台湾用语，三无是他们中国的用语啊。那么中国在过去是怎么针对所谓的三无渔船啊？那么三无渔船就是现在的海上的江洋大道，金刚丹。他直接说现在就是现在的江洋大道嘛。因为这都是过去中国自己，中国自己在过去这几年之内，为了三无渔船，对不对哈？总共有七个部门，海事、交通、农村啊、水务啊、海洋啊、公安啊、海警，全部都针对他们的三无渔船啊，就是没白，我讲坦白的是没白，没名没白，还是讲哦，那个不是渔船都要有自己的这个啊，闽渔第几号吗？用假的啊，用别人的名，这种叫三无渔船。够于中国对待这个三无渔船是很严格。这次在金门翻掉的这个三无渔船，你知道不？伊唔是为厦门港出来，它不是从港口出来的。那我请问你，刚刚不是说里面也没有渔具吗？然后呢，它又不是从渔港出来啊，然后它还有两个引擎嘛？那我问你，它是干嘛用的？已经呼之欲出是干嘛用的嘛？过去中国取缔三无渔船，就是因为它都是用来走私用的。中国国务院下令。针对三无渔船，已经查获的话呢，直接没收。没收了以后呢，把这个船呢、啊、直接没收之外，还罚款两倍，直接把你罚款两倍。你就知道不是，不是讲给你没收安尼尔。好，有的人未惊对不吼？更强硬。如果针对这样的话呢，直接拆。你知道吗？他们曾经有一次表演给大家看，直接拆。中共国务院下令哦，省级单位查到这三无渔船，白归白，那么直接标。直接标啊！不光厂商来标对吧？哈，直接现我在现场就直接焊接，直接砸毁，直接就卖就对了。2018年啊，江苏直接现场拆解，他在这个三无的这个渔船的拍卖会上面呢，直接拆。因为以前哦，拆等来料，黑的黑啊，等到报废有无哈？还要拆，还要政府去标，还要花钱。他们后来学聪明了，中国政府就直接标给人家。因为你来对我的钢板嘛，钢板还可以再卖。然后呢，渔具各式各样的渔具的包括这个卫星定位的 GPS 加，这可以赚钱的。他们后来发现，哎，这个东西可以赚钱呢。中国是用这种方式。好，各位要知道一件事，那么这次不是有左右这样子之字形的这样躲避我们海巡的追逐嘛？叫他停，他不停嘛，然后追嘛。后来不是有一个大转弯有没有？告诉各位，这是三无渔船在海上躲避。包括台湾跟中国那么相关的海警船常常用的伎俩，在中国的宁德市三无船直接也是这样子在海上这样子，在直接这样躲的过程当中，对吧？哈，给我一个大转弯，
一个来弄你的海警船，他们还用他们的船来撞海警船。慧敏，你知道我们这次那个海巡的相关的船那个长多少？9公尺。嗯，他们三无船长12公尺，比我们的船还大哦。然后像这次呢，那么他们直接闪的以后来撞，撞了以后还造成中共的这海警船那个等于说相关的这个损害嘛。后来啊，单单损失的钱啊，赔了大概18万的人民币之外呢，船长判刑，用妨碍公务判刑1年4个月。嗯，如果因为这样子造成他们海警的这个相关的这个什么执勤人员啊重伤或死亡的话，可以判到无期徒刑或死刑。这是你们中共自己本身在执法的时候，你们的法律、你们的方式。结果你现在反过来，台湾在执法的时候，你竟然攻我们是草菅人命。嗯，不过再次提醒，中国既然宣布3月1号到年底是所谓的禁海专案。一定他们的海警船，大型海警船一定会奇门打猴来，首当其冲会来到澎湖附近。澎湖本来就有很多那个中国的那个违法的抽海沙的嘛哦，我们在澎湖的海巡队一定要加快我们的提高我们的警觉，把我们的海巡的警艇啊，那么集中在这个地方未雨绸缪。好，对中国来说，其实话讲白了。如果你还是有台独的思想，你这叫做草菅人命。如果你认同九二共识，两岸一家亲，那就叫做正当执法，这就是他们的标准。但是针对这个禁海专案，我们要请这个战略专家来好好的分析哦，对台湾会造成什么样的一个冲击？那么到520之前，包括很多国外的专家都特别警告，他们的逐步进逼就是要跟赖清德即将上任的新任总统来进行施压，台湾应该怎么做？我先讲哦，以前中共在对付周边国家的时候，他的手法就是他先去用民兵船跟海警船去探虚实。如果你那个地方没有任何防卫措施的话，或者是说他认为你防卫措施敌不过他的话，那下一步就是大举入侵。也就是说，在1974年的西沙海战、1987年的赤瓜礁战役哦，那这些历历在目，所有的事件都可以看得出来他在做什么事情。那这个禁海专案是这样子啊，我觉得受害损害的应该是目前中国大陆最多的那种三无渔船啊，或者是说因为三无的船舶，或者是说因为像他们非法作业船只啊，他们这一次来讲的话，应该都销声匿迹了。这是我觉得最好的事情。为什么这讲啊？因为我们以前海巡署非常非常的辛苦，我为这事情问过很多我的学生了哈，因为他们都说，其实在金门马祖的水域当中，平时的时候，每天。海上大概100多艘以上的这种非法船只哦，这是司空见惯的。哎，为什么对方不管嘛？你对方不管就会跑出来嘛。那跑出来如果跑到我们这边来，我们就要管嘛。所以如果他们有管的话，哎，那很好啊，全部都今天来讲的话，他们其实我认为我们的海巡署哦，是等于是戳破他们的这个吹牛，也就是说他们的边防是根本就是有问题的。好，那但问题是说现在他已经把它转变成。另外一种模式，就是那个我刚刚讲的政治上的一个议题，它不是单纯只是一个海巡方面的一个，或是海警方面的一个执法议题而已。所以现在变得比较麻烦哦，因为昨天来讲的话，有看到说有一艘这个33006的一艘船哦，从南方啊台湾海峡南方，然后往北走啊，然后到金门厦门海域的时候，跟我们那个海巡署的这个船呢有对峙哦，宜兰舰对峙哦。那各位知道33006是什么哦？三开头就是南海分局的。然后三就是3000吨，所以06是编号第6号，所以它本来是在南海海南岛那边的广东那边的，结果它往北走。但是我刚刚看了一张航机图哦，还是沿着中国大陆的沿岸在走，它不是走海峡中线，也不是走澎湖。所以有一些什么看到航机图就说可能会未来在澎湖群岛在那边这个停滞或干嘛，那个都是造假的。所以现在有很多假讯息，在网络上有很多假讯息，包含说什么说有6艘船去围金门。好，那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就说，哎，释出画面，结果那个画面是什么？那个画面是仁爱礁中国海警跟菲律宾的海警在被对峙的画面。所以现在很多讯息是以假乱真，对，全部都很多都假的。你如果有一些尝试的，那基本上是骗一些没有这些基本。大部分人都没有这种尝试啊。对，那你看到还以为是我们的船，啊，事实上不是，那菲律宾的船或越南的船，因为这几天他们也在搞越南跟搞菲律宾哦，所以现在哈。网络上有很多以假乱真的一些东西哦，你如果今天到中国海警的网站上去看哦，他们秀出他们的业绩啊，每一天他们到底是抓了哪些走私偷渡的船，哪些是非法捕鱼的船，他们把这个东西都视为是犯罪行为嘛？那为什么到台湾来就不是犯罪行为？为什么到台湾来就变成说，哎，你是欺负什么中国渔民，中国甚至也不是渔民啊？所以这件事情哦，我觉得哦，台办哦是刻意，因为。
更小登西乌克，我觉得他们就是有刻意去把这个事情栽赃到我们这边，然后顺便去刁民进党政府。所以今天是因为民进党执政的时候，他才这样子啊。对，今天如果是国民党执政，他可能就不是这样讲话。民进党政府也没关系，承认九二共识，大家一家人就好说话。哎，对，他其实就要逼你进入到那个死胡同去。所以他其实做任何动作，你看看到啊，他都是用政治在处理，他不是用法律的这个常识在处理。那就我们刚好就有国民党的副主席跑到对岸去嘛，然后就说，哎，这个我们回来帮忙监督民进党，你要监督什么？这个事情你应该力挺我们的海巡署才对啊。而且我说真的，大部分的军警啊，海巡署里面的很多也是亲国民党比较多了。所以你说要这样子做，你国民党你要监督民进党什么东西？要监督民进党，现在进入司法程序啊。而且我曾经啊，以前有一个福州的朋友哈，他担任过福州这个福建的这个人民政府的这个某些中间主管了。他曾经说他喜欢去钓鱼，所以他有一次跑到这个，他说他跑到马祖海域的时候，如果越界的话，被我们海巡署抓了，可不可以找我去关说啊？类似的，我说不行。因为你只要被抓了，那就我一到监狱去看你，我就到看守所去看你，我没有办法去这个什么那个改变台湾的司法程序，所以大家要对我们自己的司法程序要有信心啊。这件事情已经进入到金门地检署，他已经在开始侦办，他未来来讲的话，怎么去处理这件事情？那为什么就是说像下个礼拜立法院有一些这个听证会说，要质询啊，要质询这个金门撞船事件，这个海委会主委啊，这撞船事件，说真的。我们要开始避掉这种所谓的涉及到跟法律问题有关的这些字眼，你知道？因为如果你这样子被对岸又抓到一个把柄，有点像两边在通气的概念哦。那你这样的话，对方都在讲撞船了，那你又讲撞船，这个不对的。所以我觉得在目前这个阶段哦，其实大家要把那个心静下来。你如果把这些事情跟着对岸随之起舞，跟着那个网络上的这个短影片造假的这些短影片随之起舞的话，你会被他那个情绪整个弄得高涨了。那高涨起来的话，他就是。说真的，就是要给你有一些搞一些事情出现啊。这搞一些事情出现的话，他就有一个借口，有一个借口的话，他就要干涉这个地方，他要排除其他国家的势力介入到台海这个来。所以我还是评估了，接下来哈，可能因为他已经派3306这一艘船已经上来了，那未来在台海有可能会有美国的一些军舰，有可能美国军舰也会带着他的 Coast Guard 进到我们台湾海峡，然后刻意去走海峡中线，用这个东西来展现给中国看，说这个地方是自由航行的，这个地方也不是你讲说没有什么海峡中线就没有什么海峡中线，这个东西来讲的话，有可能各国开始要表态。